看见没？这呀，就是已婚男人的矫情。矫情什么呀？我明明只看到了单身老男人的幼稚和酸臭味，只能说啊，单身都是有原因的。是有原因，你的原因呢？还在吗？敢不敢？我就说他俩有事儿吧。我靠，抱上了！哎，你看，回家。